洗衣机这个家家户户必备的一个电器，在美国竟然有3000万人没有自己的洗衣机，还得拎着包去门口的公用洗衣房洗衣服。大家好，我是帅弟，我们又见面了。我现在在美国的弗吉尼亚州，今天带大家看一看美国住房斩杀线，看看美国低收入人群的住房长什么样子。顺便告诉大家，低收入的住房，它这个房间里面连洗衣机都没有，洗衣服还得拖着这个洗衣包，然后到门口的这个公共洗衣房去洗。现在我们已经来到了美国弗吉尼亚州这块这个比较稍微贫困的黑人社区。这个社区在当地属于一个低收入水平的廉租房，公寓建成于1964年，总共有325间房子，主要户型为2间卧室和1个厕所的户型。房子的外观看上去非常老旧，而且我们还可以看到有的这个租户直接用这个天线在收这个有线电视。主要原因还是美国的无线网最近越来越贵了，而有线的这个卫星电视价格会更加便宜。像现在在美国租个网，网费的起步价都是$401个月，而且有的网还需要你的这个社安号还有这个信用分。如果你没有社安号，再加上信用分很低的话，基本上大的网络公司都不会给你网。所以这就是为什么我们去一些贫困的社区能看到有的人真的是在搭卫星天线看电视。现在我们已经步行来到了这个廉租房小区的小区中心，我们随便在网上查一下这个公寓最近的这个评分基本上都是1分，足以说明这个小区管理是多么的差劲。但是没办法，毕竟价格摆在那里了。这些对于我们宅男来说其实也无所谓了，但是最可怕的一点是这个公寓里面竟然没有洗衣机。像在美国吧，基本上有洗衣机的家庭都是属于稍微有点钱的家庭，只有这种廉租房低收入家庭才能住这种公寓，而且不带洗衣机。在美国大约有24000到3万家自助洗衣店，而且这些洗衣店都是24小时营业的。大概统计了一下，洗衣店总共服务了3000万美国人。最可怕的一点是，有的地方它这个居民区和洗衣房都不在一个区域，所以大冬天你可能还要步行大概15分钟，拖着一大包衣服去洗衣服，然后还要在那等着洗完然后烘干。如果你不在那等着，说不定等回来的时候发现衣服已经被人偷掉了。我们现在进入这个廉租房公寓里面，看看里面长什么样子吧。门这是开着的，一进去就闻到一股小的时候在老年公寓那种味道，就是那种在老奶奶公寓一进去楼道那种味道，说不出来什么味道，反正就是那种小的时候童年的回忆味道。公寓的话，网上我查了一下价格，基本上单人住的1个卫生间、1个厕所、1个客厅的价格大概是$13001个月，基本上已经够一家住在这一个公寓里了。像这种廉租公寓吧，主要是它不限入住的人数。以前上学的时候，隔壁有个公寓被印度人租下来了，明明是个2间卧室的公寓，硬生住了10个印度人，我也不知道他们怎么住进去的。刚刚我还顺便在整个小区里面看了一下车，基本上没有一辆好车，车都是磕磕碰碰的，或者是非常老旧的款式。这也更好的能证明这里是个收入比较低的社区。这个时候可能有朋友会问，刚刚我说的1个月租金$1300还是不贵啊，但你要想想这个社区的地理位置还是非常的好，而且看了一圈也是比较安全的。可能正是这几点稍微抬高了这个廉租公寓的价格。我们现在又逛了一圈，没想到找到了一个它的洗衣房。洗衣房里面就是一排的洗衣机，还有一排的烘干机。反正如果有流浪汉经过这里的话，可能运气好还能捡几条内裤穿。那么本期视频就到这里了，拜拜。